小哥什么东西没见过，他才没有失忆。你别装了，骗不了我的。我知道你在骗我。怎么会这样？大雨在梦境的缝隙里流过。他没有其他的家人了，就只剩咱们俩了。没关系，咱们走到这一步了，不管你的秘密埋得多深，我们一定会陪你找到真相。我和我朋友在一起经历过很多事情，也去过很多地方。小柯呢？他是什么样的人我最清楚，他肯定找得回来。就算找不回来，不还有我吗？这么多年他就一个人这么过来，他现在只想找回自己的回忆。可他越这样我越心疼，我就怕他回到以前那条老路，不断失忆找回忆，又失忆又找回忆，都忘了也挺好。小哥，你还记得我吗？无邪，无邪，还好我没害死你。我带你回家。胖子，小哥记忆还没恢复呢，你可得照顾好他了啊。放心吧。你不在的时候啊，我把小哥照顾得可好了，是不是小哥？你听说过鱼饵吗？广西的一个村子里，见他神志不清，还以为啊他是个傻子，就绑了去当诱饵。这小哥还有这么惨的时候？他的世界只有他一个人。带我回家。这小哥他不是丢了魂，是他自己把他的魂给藏起来了，只能需要他自己找回来。你为了小哥愿意做出任何牺牲？小哥，小哥，天真，你照顾好小哥，一定要把小哥活着带出去。胖子，你相信我，我会带着你回去的，一定带着你。Thank you.